哦，我们已经收拾好了，满满的一车。出发前呢，我们先要去一个小小的超市买一些大家喜爱的零食啊、饮料啊，还要买一些冰块哦。哦，好开心呀！Hello， 大家好，阿伦城的生活，2024年12月20号，我们要去露营哦。好，去回同样的露营地点，普盖巴有一边3天2夜哦。希望风调雨顺啊，顺顺利利哦。等一下我们再继续分享。不料大叔去99买一些露营要用到的食材哟。哇，那个浪看起来不是开玩笑的。哇！哇！很大浪哎！哇塞，man！你看前面，哇！哇！像大海中间这样。哇！是冲浪的那种哎。哇老哎！我们可以拿回我们北大五升吗？看一下先。好厉害哦！不敢去第一排哎。我们就这个树前面，我们就这个树前面。哇，你看那个浪！哇，想玩水哦，我们不可能玩水。打玻璃，玩水，新颖哎。哇，这个浪真的是哎，他们是。哇，我们看一下先，到底有几靠近，会不会吓死人？对咯。但是上车的时候，才2-3步罢了。这样靠近2-3步罢了。靠近。那你有海边哦？没有海边啊。你看那个浪，上次我们10步，20步，50步就可以了。哇！
记得是要剁碎碎，放在那个酱里面一起煮啊。还有点那种一横一横啊。那这样够力呀！哎，不要放这样多哩，够了。旁边这种东西有剪刀。让我倒进去啊。应该吧。我要享受完大海。玩大海。哇，那个人简直最帅了，穿这样帅衣。我的这个后头是有电视吗？不知道啊。全部躺在一起。哇，是流血的啊！这有什么区别？对，挺正常的。没录到。What?
馒头1滴到2滴咯，有放1点。吃面包也是这样。Hello， 大家好，阿伦才已经在营地喽。继续让大家看一下在露营的时候准备了的东西的一些实际的使用状况哦。好，通常露营的地方呢，一定要有一个主食区哦，就是哇，等下先那个去洗一下架姐，马上状况发生了。好，主食区呢，当然就要有露营用的这些炉咯，通常是最好有这种挡板的咯，因为露营的风真的是霹雳无敌大啦！大家看一下外面那个风跟那个浪啊。好，首先要有主食区，就是有一个煮菜用的桌子，然后铁桌、铝桌都是比较不错的选择。好，就是通常会有2个头到3个头的炉咯，同时在进行着。哦，当然煮东西的话，一定要有一个冷藏箱咯。阿伦才用的是一个非常简便的一个保丽龙箱。里面就可以放这些需要冷藏的一些食物啊，容易弄的，比如说粽子啊，一些冷藏的食物类。哦，当然刚才之前跟你们说的这个干羊的箱子就是这样哦。好，所以呢，主食区啊，可能这里有一个收纳的地方，哇，这个真的是一个很乱的露营的人哈。看到吗？喝水的这种这个罐子。好，这个是阿伦才的一个菜橱哦，就是一个非常好用的，看到吗？所有的碗盘啊、锅啊，全部都可以放在里面哦，就是一个很好的收纳的地方。上面呢还有一个木台哦，可以做一些切煮的工作。哦，这个主要是吃饭的一张长桌咯，可以4到5个人。哦，露营最好呢，也可以带一些可以让小朋友啊在那里发呆舒服的一些用具，比如说这种躺椅是非常舒服的哦。你看他们享受的那个样子，边睡边流口水，这样哇，达到目的啦。可能呢还要有一些这样子的一个烧烤区咯，哦，就是给小孩子玩火啊这样子咯，也是蛮有趣的。对，阿伦才一向来都是比较乱的一个露营的方式哦，不像是那些露营达人把所有东西都弄到美美的。我也不懂为什么我们每次都是非常的乱嘛。哦，这边再看一下，这里就是充电啊电器区哦。哦，这次带了这个 DJI 的这个电箱哦。第2天的中午了，我们还有一半的电量，所以3天2夜刚刚好咯。带一些容易补充能量的水果啊。这次呢也有带了一个小非常方便的厕所章哦，让这个风吹到我的厕所章歪歪斜斜。哦，里面就放了一个小马桶哦，可以小号啊，应该不会大号啦，在这里做一个小号的工作。最好呢也要有一个晾衣区，哇，这里风真的很大，你看我晾的衣服已经在地上了，等下我赶快收拾一下。所以露营的时候哦，如果车可以停在旁边是最理想的，因为车子其实就是一个最好的收纳的地方。可以看得出哦，阿伦才真的是很乱，对不对？里面也是乱七八糟，但是衣服箱子，通常我们把衣服放在车里面，冲凉的时候就很方便咯，不用跑到房间去。好，这个菜橱呢，还有一些很不错的地方，就是它还有这些挂钩啊，可以挂各种不同的东西啊，甚至连香蕉都可以这样子挂着，非常美，然后你就会很想把它吃掉。
What？ 哦，无聊小孩，基本上露营就是这样咯。哦，它对于帐篷来说呢，其实阿伦才是很加速的啦。这个是绝对是营地里面最大的其中一个帐篷啦，搞不好应该是最大的哦。你看一下，这样一眼望过去呢，其实有各种不同的帐篷哦，像这种印第安帐啊、穹顶啊，比较典型的像乌吉13的那种长方形的帐篷啊，都有很多种哦。因为这个叫什么隧道帐哦，它是一个很大的一体式的帐篷，所以呢，它就有睡房啊，它也有像这样子的一个穹顶，让大家就在里面进行活动啊，所以就是一个很方便的一个帐篷。前面呢，晚上还可以放一个荧幕还可以做 projector 的这样子的运用。好，我们隔壁又来了新邻居，他们看起来好像是在搭天幕在这样强风的情况下。天幕真的是非常有挑战性的，你看我的头发，哇！今天将会也是非常大风的一天。我们再看一下这个，我们是什么？这个是南中国海的这样子的一个12月年底的一个风浪非常大哦。早上呢跟孩子们一起在逐浪哦，很爽哦，给那个浪冲来冲去翻滚，太爽了。现在小孩玩水了就很累咯，就在这里歇一歇。老婆呢就在那里准备午餐，是不是很幸福啊？所以呢，露营就是这样，有一个机会呢，让一家人可以这样非常怎么说呢，就是非常专注的在一起进行一些活动。对于增进感情这些肯定是一个很好的活动哦。好。我没有睡好，不是？给赖有理欺负咯，今天可以补个眠哦，好幸福啊！
怪哦，才后一排吧嘞，就没有风哦，是很奇怪呀，对不对？哦，有粒美美的球。看到东西就想占为己有，这个就是人类的。你看，那天我回的时候海也是这样的。哇！这就是人类的。What？这是Oreo，这才是Oreo。这是像奶酪。奶酪有白色的咩？牛奶。还有美酪没？嗯，这是什么的？然后这是什么？应该是。还有碟的嘞。哇，看一下你的海浪大吗？哇，这个是超天巨浪嘞！哎，那个是什么？总裁不讲啊，这个。是啊，我们来看一下。超天的巨浪，微风吹过的廖心石，梦，还一个梦的表情。
大厨，不要推，不要推，他在这里。果然是做厨师料。给个笑。我们走在相思湖畔，喝着千年万年。走过10年，轻舟长弯，不变是那深情的双眼。我们走在相思湖畔，喝着千年万年。走过4年，轻舟长弯，不变是那深情的双眼。走过4年，轻舟长弯，耳畔传来深情的呼唤。来，谁的脸啊？阿妈，你要做阿妈的脸都吃掉。吃掉吗？哦，no 啊！很满足的脸哦，你看。开始哦。这是我们要去15路哦，开心很 relax， 天气很好的一次，是风浪特别死，但是也是玩的。
把石頭就去試下。就别离。阿里不要超过头，不要拿太高。哎呦！来一段拉丁舞吧，来一段拉丁舞吧。唱完不变是那深情的双眼。
是那深情的双眼。走过10年轻舟长弯，耳畔传来深情的呼唤。